训一下这帮笨蛋！起来吧！跑什么？惹我！烧起来吧！给我滚远点儿！
就跟我后面。站住！飞吧！给我滚远点儿！跑什么？烧起来吧！给我滚远点儿！跑什么？站住！飞吧！揍他们去！跑什么？给我滚远点儿！敢惹我？一双菜鸟！站住！跑什么？快跑！快跑！快跑！站住！死一边去！给我滚远点儿！跑什么？快跑！站住！烧起来吧！跑什么？站住！
他们心服口服。哼！心服口服。哼！跑什么？
这，说吧。谁害怕就跟我后面。快跑！跑什么？不要乱冲，请让开。速速退避！逆杖，哎，鬼魅现身！跑什么？飞吧！嘿嘿，烧起来吧！
欠你人情，不要提起来。